方向没有去顺，你直接砸到这个穴道上面，平补平泻也是补。为什么？这个穴性本来就是母穴嘛。好，好，那里面很多，你看看它很到处都有咳嗽，你看肺经上面到处每一个穴道都有咳嗽，怎么样子？这是久咳，你只要是久咳，都是虚症，久病为虚啊，都可以在太渊上面下针。好，再来呢？是鱼际穴，好，为什么我们叫做鱼际？好，注意看这个手，这样弄起来哈，就好像一条鱼一样，鱼的肚子。这是手这个骨头和肌肉的中间，我有没有讲过肌肉和骨头中间，对不对？穴道这一直在这中间，下针的时候下鱼际就这样下去，在这个好这个骨头和这个肌这个两个骨头的正中央，然后在骨头和肌肉的缝里面针下去，这个角度下去，这就是鱼际穴，好鱼际穴。那鱼际穴这个鱼际呢，就是我们的荣穴。那它属火，好，在鱼际上面之后，诸位看到出现的有所谓的乳痈，好，从鱼际穴就是卷八第七页卷八号那个鱼际穴的上来是第三行过来，第三行那个有乳痈，中医讲的乳痈就是西医的乳癌，很接近的哈，就是几乎等于是乳癌。好，最后一个穴道呢是井穴，就是我们的少商穴。我现在画了右手的拇指，好，画大一点给你看。这是指甲，右手的拇指，穴道就在这个地方，指甲旁边这个穴道，这叫做少商，少商穴，好。那少商穴平常呢，我们是点刺放血，好，针放血针刺它一下，然后一挤。把它挤两滴血出来，挤好，这是少商穴，我们大部分是放血用的。我们也有下针，好，十三鬼穴里面少商就是一个。十三鬼穴第一个穴道呢是人中，第二个就是少商，好，少商肺经的井，这是在指井穴都在指头旁边，叫井荣枢经合，一直到手肘这边，好，阳经阴经都是这样子分布的。那少商呢，就是手太阴肺经的井穴，好，井穴。那主要的治症呢是扁桃腺发炎。这个扁桃腺的齁，这个小孩子发炎严重的时候，你少商一放血，哇，当场就感到那个压力松开来，好，就没有那么痛，就效果是很好。小孩子发烧也可以少商放血。那你在大椎放血，少商也放血，好，这都是可以退烧，可以治疗好扁桃腺发炎的。那扁桃腺怎么看呢？那嘴巴张开来，哦，好，我们这边很多医生，但是又好，这是牙齿，好，牙齿张开来。那你舌头是这样子，你看到舌头，嘴巴张开来说啊的时候，旁边两个凸出来，这两个就是扁桃腺。正常人是平的看不到，那两个凸出来，好像两个柿子一样，两个那个荔枝一样，荔枝有没有很大？好，肿得很大，要是肿得很大的是整个喉咙都封掉了，好。那这是扁桃腺发炎，我们在少商上面放血。那个扁桃腺上面可以不可以放血？可以放。过去呢，这个我们的老中医呢，就是把针好放到那个毛笔里面，那怕小朋友怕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给你涂一点药，拿了那药粉，实际上这个针在那个毛笔头，然后小朋友嘴巴张开来，他的扁桃腺上刺啊。刺破，让血流出来。那扁桃腺血一刺出来，放血一出来以后，这个脏的血出来，新的血会过来吗？这一个动作就好像，比如说这是一条河流，好，这里有个老空，好，一个内弯的地方，
那如果这条河流在这边走，就这边堆了很多的垃圾，那你是台北市市长，这个垃圾怎么清呢？啊、哦，叫清道夫去清。那结果呢？你清的方法是叫人家说不用清了啦，我那个拿那个杀虫剂杀杀，把苍蝇蚊子杀杀掉就好了。这就是抗生素，抗生素啊，怎么会好呢？因为你环境没有改变嘛，怎么会好呢？所以你扁桃腺发炎，如果找小儿科医生，他开抗生素给你，垃圾还在那里嘛，怎么会好？我治疗一个小姐，17岁，那个扁桃腺呢、啊，两个怎么还桃子呢？根本是跟那个硬的跟那个，硬到什么程度？真的跟硬的跟荔枝一样，非常的硬。我吃上去真的是还有声音啊，那个上面的白点那个硬邦邦的，到这种程度啊，他就是不拿。那个美国女孩子就是不拿，他就不要拿。可是每次一直发炎，一直吃抗生素啊，就是不会好。我放了好几次血。那我当然不用那么大人，我还给你毛笔那么麻烦的哈，我们不会那么麻烦。平常我们放血的时候，你看这是我们要因地制宜嘛哈，我们拿个三寸的针，长针，好，把这个针拿起来。我跟他说我要放血，你那么大了，好，我不要再用毛笔骗你。这个针拉起来的时候哈，你看我往前推，是不是针有？因为这个针比那个管子长一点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那个就问这个针头大概那么长的长度，然后你把这个柄弯起来，柄弯起来是不是针不会往回跑？嘴巴张开来，左三三右三三，好爽，这写出来，你看有没有道理？用完就丢了。好，所以你要会活用，至少你要知道你的目的是什么，你手边的工具都可以活用。那扁桃腺放完以后，你可以下列缺照海哦，喉咙就不痛了。然后你照烧再放点血，这是针灸的手法，哦，针刺的手法。哦，所以井穴呢，肺脉之所出，哦，最主要是井小儿那个乳儿，没有讲的就是扁桃腺，哦。这是肺经呢，好、哦，从中府云门一直到少商穴。那走完少商以后呢，这个气血就会回来，好、哦，到了第二这个少商穴走完以后，回到这个大肠经上面来。在介绍大肠经之前，我这边补充一下，当你有实证的时候发生。按照针灸甲乙经是不是针它的腧穴就太渊穴，啊、哦？那你扎鱼际可不可以？也可以是荣穴，好、哦，那两个都有效果啊、哦。那扎这个荣穴呢，是我的老师告诉我的。那这个那个鱼穴呢，是针灸甲乙经上面说的，啊、哦，实证。这个手阳明大肠经呢，我们阳经遇到阳经的时候，哈，阳经的时候，我们的五腧穴就换成属性就改变了，换成金、水、木、火、土，啊、哦，这五腧穴的阴阳五行的性。就改变掉了，哦，叫做金水木火土。那大肠经呢？是大肠，诸位看哈、哦，那个《针灸大成》卷八第七页《大肠经》，内经说：“大肠者，传导之官，变化出焉。大肠为白肠。哦”好，在讲之前呢，我们在。告诉诸位一些，哦，慢慢，我们进入我们的那个生理学的重心。
这个肺在上方，肺是三点，啊，到五点，凌晨的三点到五点。大肠经呢，是上午的五点，啊，到七点，在卯时的时候，气血流注在这边，上面是饮食，下面是卯时。在我们练功夫，还有平常诸位在养生的时候，大肠呢是属于腑消化系统，是属于阳，所以我们在揉腹部、揉丹田的时候，是由右朝了左边这样揉，是顺时针的方向揉。那因为肚子是阳经，你可以重按，好，重按，这个是我们揉的方向。你不要逆按，那大肠是这样出来，大便要往这边走吧，你在那边逆直往回推。啊，身体就不瘦，啊，顺着它的大肠的方向推，那你大便帮助你排便。那肺在上方呢？啊，老师，我怎么按肺啊？怎么按肺？对不对？肺里面有肋骨啊，你再按了半天，肋骨保护住，按不到。啊，你忘掉了，肺主皮毛，所以你上焦你要肺的运动的时候，你的手掌轻轻碰到你的皮肤一动，气就开始动了。好，真正的在肺活动肺的气是在手掌在皮肤上摩搓。而不是说啊，又重按也按不到，是按到肋骨。好，那第一个穴道呢，血洗伤阳，大肠这个伤阳穴呢，是大肠经的井穴。那伤阳穴刚好大肠经呢，这个大肠经又属于经，好，这个跟那个这个井穴的属性是相同。都是经，这两个是表里，肺跟大肠是表里，所以我们先走好阴经，现在走入阳经，好，那这两个是里，好，肺是脏，脏是脏就是里，大肠就是表，就是这两个互为表里，互为表里，那为什么会成为互为表里的关系呢？我们人哦，吸气的时候，当你吸气的时候，中医认为说，吸气呢是肾脏在管，吐气呢是肺脏在管。所以有个人跑来跟你说，我气喘。那先生，请问你是觉得你呼气困难还是吐气困难？啊，我吐气困难哦，这个病在肺。中府云门啊，下就是太渊啊，对，就这样。哦，同样是气喘，跑来，请问你是呼吸困难还是吐气困难？我是吸气困难，吸不进去。这个人肺没有问题，病在肾。好，那所以你说西医，你跑去找西医气喘，他管你是这个吸入那个吸哈吐啊，全部是类固醇，喷，好。肋骨层，他不晓得吸和吐不太一样。为什么会说吸要到肾脏？当你吸气的时候，如果肾脏功能很好的时候，肾在下方，这是小肠的位置。好，那你一吸气的时候，横膈膜下降，这个气的力量啊，一定要透达到下面来，透达到下面。所以我们正常人吸气的时候，我们的横膈也跟着下降，一跟着下降的时候，就挤压这个肝脏受到挤压，一边压到哇，上面来的力量很大，大气压力一压它的时候，肝脏里面的血就从肝和大肠中间呢，这个肝脏呢，这个、大肠中间有个血管，那肝脏的血就会从这边进入大肠，大肠。摸到这个血进来以后，才有产生力量，还有蠕动，好，就准备把大便排出来。好，那这个动作呢是24小时不断的在进行，那一定要到早上5点到7点的时候完毕，准备上大号去，通通出来。好，那这个所以我们呼吸的时候不断的是在压缩肝脏，所以两个经在克它的木。好，诸位，树木马路上的树木要长得好。一定要木要疏，
这个书啊。好，木要书就常常我们要去修剪它的枝叶，不然的话树木长太密了就呼吸呼不过来了。好，木疏疏木的时候就要看好肺跟大肠。由于这两个它的一直在互动是这样子的，这是第一个。好，第二个那个大肠是白肠。好，小肠的食物吸收了以后，食物跟水进入大肠。那小肠是火啦，大肠里面很多水。那这个水在上方，火在下面烧。所以在大肠里面的水会气化，气化以后再回归来上升，就好像热气往上升到天空中上面以后变成冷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停在天上的云呢？哦，那个天上有彩云啊，这种就是肺。所以肺好像天幕一样。那肺上面的水呢是来自大肠。大肠来自地下很热嘛，啊，火蒸汽上来的。这就是它的一个循环的动作。西方医学知道大肠吸收水，吸收这个水分，可不知道为什么它吸收水分，如何吸收水分它不知道。好，我就那天跟诸位报告过，为什么这个大肠有那么聪明吗？对不对？你很笨，你吃吃猪大肠看看你会不会聪明一点。好，大肠不是那么聪明，是因为小肠下面好受盛之过，小肠才烧，在火在烧，在烧它吧。好，这热气蒸化上去，这什么到了肺里面去以后，肺里面津液搞好了以后，我们嘴巴的津液就有了，就不会口渴。好，就不会口渴。好，那商爻呢也是井穴，少商跟商爻有这个阴呢，井就是少商，肺经呢少商在这边，所以说少商商爻两个都属于金。好，所以我们放血的时候在肺的经少商还有大肠经的那个井穴商阳上面，这是左手食指，好，左手的食指。那你的指甲是这样长，左手的食指，好，商阳穴呢就在这个地方，在指甲的后方这里，也是点刺放血，挤两滴血出来。所以少商商阳放血，再加上大椎放血，几乎所有的烧都可以退掉，都可以去掉。好，那扁桃腺发炎呢，也可以治，但是我们主症主要是用在退烧上面。好，退烧上面。第二个穴道呢是大肠经的荣穴。大肠经的荣穴呢我们叫做二尖穴。由于呢大肠经是不是本身这个经络在五行里面属于金，那荣穴是不是属水？因为大肠经是阳经嘛，阳经的荣穴通通是水，所以说二尖就变成大肠经的什么子穴。大肠经的子穴也就是说大肠石，大肠有实症的时候在这里泄它。好，在这里泄它。好，实则泄之，在这里泄它。实症。好，那二尖穴怎么找？你看我的指头弯起来。好，这是指甲的地方。好，这地方。那这个横纹头，这个纹头这里，你看到这个纹头在这边，好，这个纹头看到没有？这个纹头，好，在纹头上面一点点下针。记得我的原则，穴道下一定在骨头和肌肉中间。你如果直接在纹头上面下针的时候，跟皮肤太近，那皮下面就是痛神经，痛了个要死啊！指头旁边已经很痛了，你还在那个痛上面下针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平常下身的时候，二尖穴我怎么下？必然利用手弯起来去，你不能直着下，直着下下不到，下到骨头，那就是弯到去。心里很慈悲，把病人手这样一压，是不是肉比较多，很分得更开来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再针下去比较不痛。啊，这个是我们的下身的手法。那你的仇人来的时候，你知道这样拉啊大叫一声，好。那所谓实症一样，大肠经的经穴呢是走这边到手肘一路上到肩膀上去，
哦，我肩膀抬不起来。我们抬肌瘤三个动作，第一个，这手哈没有办法往前抬，哦，没有办法往前抬，就旁边这样抬，就抬到这里上不去了，这是大肠经。走了，哎，我奇怪手不能梳头了，三焦经。走了，我手前面都没有问题，手不能往后摆，小肠经。我们手上有手三阳，大肠经、三焦经跟这小肠经，三个阳经控制三个动作。哦，所以你会的话，你就要听病人说啊，我手不能抬。哦，西医说五十肩，你就下大肠经。哦，手不能往后，小肠经，手不能梳头，三焦经。好，那虚症实症就看他病多久了，决定在上在那个该经的子穴或者是母穴上面下针。好，那是二尖的穴道。好，所以现在知道大肠的实症泻之，实症就是。出病，病在浅，而且是痛、聚按，都是属于实症。好，从二尖穴跳过来进入拇指头的时候，这边有个关节，一个缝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诸位摸自己摸自己，这个关节你后方是有个缝，你要摸下去有个缝在那边，有没有？这个缝呢，就叫做三尖。二尖完了三个房间，你看好都连在一起的二尖三尖，好三尖。那这个针下穴的角度呢？一样这样下去，平常我们就这样下针，下针。好，那这个三尖穴呢，颈、龙、鱼嘛，哈，三尖是不是木穴？它的属性是木。我们很有名的叫做三尖呢，好，透到我们的劳宫，手掌的中心点叫劳宫，我们叫心包、心经的时候会再介绍，从三尖穴直接下到劳宫穴去。那个我们手指呢，关节风湿关节的肿痛，指头都不能握拳，针下去哦，起来二十分钟起来给我，隔天会更好，好第二天会更好，所以我常常用在风湿关节在手上面关节上面痛，好没有三尖来透劳宫，好，那三尖呢也可以透到后面那个穴道，叫做合谷穴。这个合谷穴怎么找呢？你看哈、哦，你把病人的手这样一握。这个高起来的地方，最高点就是说就叫做合谷穴，好，最高的地方叫合谷穴。合谷是非常大的穴道，这个阳经呢有原穴。阴经没有原穴，合谷穴就是阳经的原穴。阳经原穴没有属性哈、哦，就是它的原穴。因为我们会介，我刚刚跟诸位前面有跟诸位介绍过，叫我们有一种治疗法则叫做原络治疗，哦，好、哦、原，啊、哦，络治疗，原络治疗法的时候哈。哦原络治疗法，这个是我们就取它的当病经的原穴，好，它的络穴，我们来治疗。那在这里我们了解，合谷穴就是大肠经的原穴，好。那所谓的原络治疗，这个原呢，就是病经。这个络呢，就是它的表，或者是里经。好，现在举例了，比如说大肠经的实症，大肠经的实症，那有的时候呢，我痛刚好一个礼拜，这个到底是实症还是？好，我把虚实我们再细分一下。实症呢，痛，差不多一周之内，啊，超过一周以上，我们叫有时候病人的痛症会时中带虚，
哦，就是痛多酸少，痛比较多，酸比较少，时中带虚。再来呢，虚中带实，哦，虚中带实的人呢，病人的现象，哎呀，肩膀好酸的，啊，酸多痛少，我们称之为那个虚中带实。如果说是纯虚症的时候，病人就是我不痛，我就是酸，哦，我就是酸。所以酸是跟着虚跑的。那实症很简单啦、啊，止血，泻它，哦，它就好了，是不是？那虚中不实中带虚呢？我们就是先泻，因为痛比较多嘛，先泻它，在后面呢再去补它。虚中带实呢，就是先去补它，后面再去泻它。好，纯酸症、纯虚症，就是用补的手法。啊，所以说病人陈述的时候，有的时候纯实症、纯虚症，你一个穴道就好了；有的时候我酸也有，痛也有。你心想这个家伙怎么长这个痛成这个样，很讨厌，对吧？这个我到底要下止血还是下补血，搞不清楚。那你问他痛比较多酸比较少，哦，痛比较多，他就讲出来了，痛比较多酸比较少。 OK， 你这时候先下止血后下补血，这是一种方法可以用。第二种呢，原穴，你可以在原穴上面把它当成病经。好，我的痛就在大肠经上面啊，很痛，又痛又酸，你也懒得搞了，我止血补血也不要了啊，那我这个人怎么那么讨厌，对吧？我一针给他解决，那个原对面的原穴下针，原穴下针就是病，就是你知道，就是你跟身体跟你在跟身体讲话，哎，我知道你的病在大肠经上面，砸原穴。这个时候砸肺经的络穴，它的表经或者是里经的络穴，肺的络是什么？列缺，对不对？你这边下原穴，这边下络穴，病就去了。这样知道了，好，这是原络治疗。讨厌就是阴经没有原穴，你知道我是吧？阳经才有原穴，哦，那大肠经的原穴呢？合谷就在这里，所以他说大阳大肠脉所过为原，有没有？虚实皆拔之，虚症实症都可以治疗，哦，那止穴的话只限于治疗实症，啊，母穴限于治疗虚症。那这个合谷穴的好几种，这种方法用途非常多。第一个，你如果灸合谷，啊，没事，那个艾那个生姜放在那边的灸，灸合谷用在脸上油出很多的人，青春痘，啊，痘子长那么多啊，或者脸上出油出的很多，灸合谷效果最好。灸了以后第二天就干掉了，哇，脸很干，好，啊，就不会再出油。油性皮肤的人大部分都可以灸，啊，油的油很多啊，你不要看那个齿一刮就哇，很多油一层油下来的，啊，那个气很旺嘛。啊，用灸合谷，那治疗青春痘也很好。那女孩子美白呢？好漂亮，灸合谷，皮肤会收口，好，所以皮肤变得很漂亮。好，那我们有这边有个奇穴，这合谷哈，这是大指，啊，这合谷的手，这个大拇指的地方，这手掌，好，手掌。如果我们看内侧的时候，就这边有个骨头，啊，哦，指骨、指头骨，这边有个骨头交接的，那这个是合谷穴咯，在这个骨缝，这两个骨头快接近到交集，这个穴道特别有个名称，叫做牙痛合谷。好，牙痛合谷。那大肠的脉是走了上面的齿，上面的齿的地方，所以上牙痛的时候我们下合谷穴。好，那右边上牙痛的时候我们会砸到左边，这个左病右治嘛，左边的